缅甸强震灾情持续升级，救援工作紧急展开。据缅甸国家管理委员会新闻信息组最新统计，截至3月29日晚，缅甸强震已造成1644人遇难，3408人受伤，139人失踪。此外，泰国警方公告称，曼谷受灾严重，已确认13人遇难，10人受伤，118人失踪。在曼谷审计署大楼倒塌现场，救援人员在清理废墟时，突然听到地下传来微弱的求救声，立即暂停重型机械作业，派遣搜救人员和机器人展开营救。目前，地下室区域成为救援重点。在缅甸仰光当地电力供应公司 YESC 宣布，居民每天仅有4小时电力供应，灾后生活挑战巨大。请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关注最新灾情进展，我们将持续为您报道。